窗外明月光，映照我脸庞。我们接着上期继续说这幅蜻蜓细河图。看看下边，目前是这样的状态。其实这一个白录的比较多，咱们就可以是拿着我们这个淡墨，直接拖着这个笔锋，我们可以给它拿比较淡的颜色，给它录出来这么一两根，可以往回包。最后咱们可以用这个小色点，效果就明显了，就可以拿这个来造型。现在我们来画右上角的这只蜻蜓，我是拿了一只小红毛。首先用珠标色和曙红色去调和一下。我们先从蜻蜓眼睛的部分，就是它那两边那个比较大的护眼，我们可以是从这个中线偏中下方的位置。首先我先点出来左右两侧像个括号，上边窄下边宽，拿着这个中分一定要非常小，千万别画大喽，否则可能会太粗了。勾勒它脑袋是圆的，里边会有些这种弧线的结构，咱们来上两条，中间可以来上一条这个弧线。想再增添细节，有这个牙齿。现在是录着白了，一会儿咱再去给它色色。现在呢，我们先把这个毛笔稍微的涮一涮，先调整淡一点的这个红色，笔尖来上一点少许的深的曙红，有浓淡的层次。咱们可以是让它的这个从颈部到背部的位置虚点，然后偏胖一些，按下来笔头多出来1/3左右扫进去背部的一个结构。因为这一块最后咱们还要加上它那个翅膀，从这可以虚的带过来，慢慢的给它收住，两边开个这个小的尾巴，尾巴尖注意画的短一些，小一点点，之后咱们的翅膀才能容纳得下。接下来增添一些细节，我可以是拿这个红色深一点，勾勒上一点这种小的结构，比如咱们可以给它画成这种一节一节的，现实中它也是这样的。背部咱们可以画上这么个十字线。现在它的头部用比较薄的淡一点的曙红色，咱们把这一块给它染上一点色彩，别露出白。现在把这只小红毛涮一涮，调整一个淡墨，画它的翅膀，前翅可以略长一些，稍微倾斜一点，后翅可以稍微的短一点，调个薄点淡淡的墨色，笔尖来上少许的中等墨色，来上个尖，然后以侧分为主，咱们可以把这个翅膀由实到虚，从内侧向外侧这样去画，看从里边夹杂着压下来，可以对到这个背部这一层，可以偏对着的去生长。两边可以适当的去给它填补。另外的下方的横向一些，走笔的时候慢一点，有这种虚实的一个效果。虽然现实中这个蜻蜓它的后边翅膀会压住一点前面的翅膀，但是咱们写意的时候稍微概括一点去完成，翅膀稍微的产生这种虚实的笔触，如果太干了可以略带补充。最后点上一点这个中等的墨色，咱们可以给它概括一点小的翅膀。这两个小细节，再调整一点这个曙红的颜色，咱们可以把它的这个前腿给它露出来，转折，两节有长短的变化。中间那个腿呢，咱们可以给它露出来一个小尖，后腿被翅膀挡住，咱们就可以不加。
左右两侧来上那么个中间腿的痕迹。这是咱们对于画面当中一只小蜻蜓的一个表现形式，剩下的就是咱们画面当中几个线和几个点。调整墨青色或者是蓝绿色，以花青为主，去勾勒剩下的这几根蒲草。先沾这个花青，笔尖可以来上一点淡的墨青色，拿着中分，像画咱们这个兰草一样，体岸变化弯曲，长的一笔长两笔短，可以交混眼。可以稍微的把下边压粗一些。由长短的关系有交错的变化。墨青色，后边咱们再去穿插，看和这个叶茎稍微的让开一些，比这个蜻蜓要低一点。咱们提前去预判好了，让开的小线条转折到了后边，又被这个叶子或者是花给遮挡住了，咱们就给它再去变，有粗的，有细的，有宽的，有窄的，适当穿插，左右两边产生固定的线条。下边这个白比较多，我们也可以是拿着这个深的，再给它补下来这么几节，虚上去，有这么几组就够了。这是这几根蒲草的一个结构特征。一般这种蒲草喜欢和这个荷花搭配，很多这种国画作品加些芦苇啊，或者一些蒲草是特别生动的。现在剩下的画面当中，我们可以是拿着这支大号尖毫笔，或者是咱们用斗笔点出来一些那种墨青色的点，浅一些来压下去，上下可以产生一些胖瘦的变化。在表现过程当中，这种上下左右给它错开一些，适当的有点这种虚一点的笔触，有花有叶片的地方呢挨得紧凑一点，其他地方就可以适当的少一些，后边可以适当的淡一点浅一些。这个笔可以拖着走，两边虚一点。之后可以选择用一点这个深一点的颜色，可以调厚一些，这样它不会太阴。咱画出来一些这种小草、小植物，花青加一点，长短疏密。好了，最后的这些点缀的细节咱就完成了。这是今天咱们所画的这幅作品。最后祝大家中秋节快乐！